这是你们在工地上过的第几个中秋节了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跑路去 UP 殷小音。月圆人团圆的节日到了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！你们公司发什么福利了吗？有没有发过期的5仁月饼？还是大发慈悲把拖欠了3个月的奖金发给你们了呢？你看我都有眼力见儿，我都不问你们放没放假，我不会问一个根本就不存在的东西。我想给广大土木人科普一个词，叫假期。假期这个东西，你们可能觉得既熟悉又陌生，因为它非常神秘。每个在工地上班的小伙伴呢，都听说过它，但除了过年的10多天呢，基本上见不到它。还有一个冷知识，假期上班应该是有加班费的。比如中秋节当天上班应该是3倍工资，今天和明天呢是2倍。你不知道吧？之前我在工地上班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。我那个时候不是在国外项目上吗？5个春节没回家，说的就是我。那个时候刚上班也不太懂事儿呀。春节的时候，我们几个小孩还去找项目经理，问过年能放几天假。然后项目经理说：“入乡随俗，入乡随俗啊！你们现在在国外了，怎么能惦记着国内的假期呢？”我们一想啊，对呀，要不然人家怎么是领导呢？考虑的就是周全。转眼又到了开斋节、圣诞节这样的国外假期，我们几个兴冲冲的又去找领导了，寻思着这回总没问题了吧？结果项目经理当我们面就生气了，他拿鼻孔对着我们：“你们是不中国人？是不中国人？啊？怎么能放国外的假期呢？现在小孩怎么回事？一点爱国主义情怀都没有！哎呀，一代不如一代呀！”说回中秋节，你们领导是不是昨天下午3、4点钟就跑回家去了？分包就更不用说了，离家近的工人都跑家过节去了，老板更不可能在了。这个时候独守板房的你们心里是不是一片感恩？再坚持一下，坚持到下周3机关上班就好了。你们翻一下公司的公众号，都在夸你们呢。有的时候他们可能不会直接夸坚守岗位的你，他可能写的是致敬最美中秋，工程捷报频传。我公司承建的250号产业园项目，利用中秋期间大干3天，施工现场积极组织合理调配，完成钢筋绑扎0.1吨，混凝土浇筑10方。这样的文章你们要知道也是在夸你们，不管写文章的人他心里是不是这么想，你必须这么想，因为假期没休，加班费没有，你再不给自己一点精神食粮麻痹自己一下，我怕你抑郁。继续说回假期哈，前面我们说的是法定节假日，但其实假期呢，它是一个比较笼统的概念，旗下有很多个小分支。周末我们就不说了哈，工地上没有双休是不成文的规定。你想要在工地上双休，还不如去梦想着彩票中500万，我觉得概率都比这个要大很多。除了周末和法定节假日，假期还有年假、事假、病假、产假、婚假、探亲假、丧假等等等等。因为6年里面我只休过1个年假，所以下面跟大家分享一下年假的经验。我当时在国外项目上是半年休19天，含路程，划重点哈，路程要砍掉2天。当然了，你要是在国内项目上的话，路程可能也要2天，因为大多数项目都不在市区内，都比较偏。如果你想回趟家的话，会体验全部的交通工具。首先，工地上会有一个小车把你送出项目，然后呢，你再坐一个大巴到市区内。到市区内之后呢，你再打一个出租车到机场，坐飞机飞去家附近的城市之后，再坐高铁，你终于到家了。到家了之后，屁股还没坐热乎，就会接到项目经理的电话啦。我跟你们说，年假一定要休，不休个年假，你都不知道你在项目上有多重要，绝对的中流砥柱、骨干力量。只有休了年假，你才会发现你在项目上是不可替代的，很多活除了你，别人都干不了。所以休假等于换一个地方办公，电脑得时刻带在身边，电话也是一个接着一个，你还得做好心理准备，休假休到一半被项目经理临时叫回去。更好玩的是，年假这个东西它理论上是带薪的，实际上然后说说婚假，一生中的大日子呀。但是你一定要分清主次，婚假再重要，它也没有项目重要。你为了休几天婚假，一定要加班加点，提前半个多月把婚假那几天的活干完，领导才有可能大发慈悲批了你的假期。假如很不巧，你的婚期定在了项目大干的时候，那只能怪你自己不识时务了，你必须牺牲小家成全项目进度。
要休婚假的小伙子一定要对未婚妻好一点，因为结婚前期需要筹备的事情太多了，但是你一点忙都帮不上，全靠人家小姑娘一个人在家里面张罗。结婚的时候你出个人捧个人场就完事儿了。事假就更别提了，如果你能从项目经理口中请下来事假，我觉得你这辈子就没有干不成的事儿。媳妇儿生孩子、家里长辈去世这种事儿，你都不一定能够回得去。亲戚朋友结婚、同学聚会、孩子满月这样的事情，你更请不下来假了。社交被迫断掉的同时，份子钱照样出，然后别人还会在背后议论你在工地上挣大钱，不给他们面子了。马上就到11了，我没有别的建议，只希望你们关掉朋友圈，因为你的同学朋友们在11，要不然出去旅游，要不然回家其乐融融。朋友圈里面一片桃红柳绿，岁月静好。我怕你们看着朋友圈，再看一看自己脚下的钢筋和混凝土，产生心理落差。还是那句话，我不关心你们今天打了多少方灰，我只希望你们能够做一个快乐的打灰人。对着圆圆的月亮许个愿，想祝各位土木人明年中秋节能放假。想了想，还是太贪心了，因为土木人的梦想不是放假，是不加班。那么我就祝各位土木人明年中秋节可以朝九晚五，有时间和家里视个频吧。中秋快乐！